底盘一响，走这个水泥路、稀碎路面的时候，会发出清脆的金属敲击音，类似这种声音啊，非常清脆。没想到我回农村以后啊，还会要拆掉轮胎来展示这东西。我的车呢，就在刚刚开过之后啊，遇到了这个问题。因为我的车呢，之前在今年年初是换过一些东西的，先给大家展示一下换过哪些东西啊。减震是换过新的啊，上摆臂总成换掉的，下摆臂呢3个连接的胶套，1个、2个、3个胶套换过的，这个就排除了。剩下什么呢？这个平衡杆、小吊杆，这里没换啊。这2个地方其实也挺老了，按道理啊，这个胶套都有点破了，从底下看比较明显。然后呢，方向机拉杆，这个胶套也是裂开了，已经裂开了，大家能看清楚啊，裂开了。这个我感觉呢，这些小东西、小胶套不至于发出这个声音来。我比较怀疑的是这个减震顶胶上面，因为它是稀碎路面啊，上下一震动就会传出清脆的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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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这个金属敲击音出来。现在不一定是我这个右侧啊，我听起来比较像右侧，左侧好像也有一些啊，因为开起来的时候感觉不是特别明显。之所以拍这个视频呢，不是说就在这个视频里让给大家展示出来啊，我立马就把这个故障给排查出来了啊，不是在这个人前显色，没那么牛逼哈。是针对有一些车友啊，他们会咨询我一些问题，一上来就说我底盘有异响，这个是很难回答的问题，我没法跟你说出来。你的底盘，因为我自己的车我都说不清楚是哪个地方，这个东西都要升起来啊，摆动一下哈，试试看，或者是一些专搞底盘的店啊，它有一些设备的，或者是他开出去要试车啊，试一下走稀烂的路，他们经验比较足，开了之后就能感觉出来，比较准确的感觉出来这个声音从哪里发出来的。所以呢，这些这个故障呢，我想跟各位车友讲一句啊，如果底盘出现了这种叮铃哐啷的啊，乱七八糟的声音，一定要去专业的店里面修，不要随便找一家路边的汽修店，那个大概率是搞不好的。咱们抖音上可以搜索一下您附近的一些搞底盘的专业的店，去咨询一下，了解一下，看看怎么才能给你排查出来啊，这样省得花冤枉钱啊。你如果直接找一个小汽修店，他们是比较综合性的，这个问题懂一点，那个问题懂一点，但是呢，有些东西就是像底盘问题就是需要有丰富经验，有充足的这个维修案例啊，这一类的我们的维修师傅来给你排查维修。哎，愁人啊！你说这是乡里乡亲面前开这个车开过去，叮铃哐啷的，有点小尴尬。